在更换之前，我们要记住，这个电磁阀的插头每一路是接的哪一个电磁阀，最好是，比方说这两路，你看我可以，它上面都有标签，写着热水1、热水2，然后是插哪个位置，我们先拍个照，首先拍个照。到时候装的时候，这个插头你就知道热水1就是插这2个，热水2就插这2个。然后这边呢也用同样的方法拍照，然后记住一定不要插错。水管也一样，这是四个管，我们这个机器是4个管，你要每个管是对应的是哪个口，要拍个照，要拍照记下来，换的时候就是怎么拆就怎么装。你看我们这个是在这里，这边也是拍个照。机器把水箱的水要放掉，这个台式机后面有2个管，这2个管一个是热水管，一个是冷水管排水的时候就把2个管的塞子拔掉，搞个桶把水接着，把水放掉。如果是大机器，一般在机器的下面有2个管，这2个管是排水管，一个热水一个冷水，把塞子拔掉，搞个桶接着，把水可以排掉。拧下来，你要换哪个就把这边拆下来，然后起子这2个螺丝，找一个钳子，尖钳子最好，然后夹住这个插头，来照近一点，这是一个扁平的，我们要夹在这个扁平的2头，然后往外拔，边拔边摇，2边摇，它很好就下来了，然后边拔边摇，啊，这就下来了，这是1，然后这个也是把所有的那个插头先拆下来，把每个下来。好，刚才这个已经下了，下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就下这个管子。如果这管子有点不好下啊，先从简单的好下的地方下，然后再往上拔。如果说这个管子它时间长了，它有可能那个管子被吸住了或者粘住了，你可以找一个钳子，然后轻轻的把它夹一下，那就像我这样子，你拍到我这里来。比方说这个管子你怎么拔都拔不动，你可以找个钳子，轻轻的把它夹一下，让它松一下，它有时候是粘住了，然后夹松一点，就是像轻轻的加一点那个管，橡胶管就行了，不要把它夹破了，夹松了以后就很好拆下来了。这个我就不拆了，然后装的时候也一样。如果说根据你的空间，你觉得你装了机器上好装，你就放到机器上装，就是这个电磁阀，你装到上面好装的话，这样装也可以。然后你觉得这样子好装，你也可以这样装，然后往上放也可以，反正这个方法你觉得哪种方便就哪种。然后装完以后，然后把它放上去，然后装完以后检查一下里面的管子不能有折到了，折到它就等一下都不出水，这个必须要检查，并且你拿下来的时候还要注意不要扯松到里面的管子，用钳子把这2边稍微夹紧一点，稍微夹一下，让它插得更紧。